用一个直径30厘米的圆筒，你切出去底部上边留27、8公分，我留30公分也行。将来长了你可以切掉，短了你可补上。你有动手能力啊，有工具啊，你就可以自己做。有没有工具啊，也不想动手啊，你海边都有卖的，上海边买个现成就行。你切完了以后，给玻璃啊轻轻的放进去，放进去以后呢，就这样式啊给它推紧，均匀的推紧，就是四周高度都是一样，推的越紧越好。推完了以后呢，你再烧一壶开水，开水倒里边，倒里待一会儿，塑料也圆了，玻璃也温度也上来了，就拿个小木棒，就是往下敲，一边敲拿尺啊量，要四周高度是一样啊，哪地方高敲哪地方，敲到什么程度哈，那个圆筒啊被玻璃长出来一个小鼓肚，你看长出来一个小鼓肚就算可以了。哎，往后我可以加上凉水，你看啊，它不漏，你看底下一点水没有啊，这个筒径就做好了。你看现在啊，你干海只要是有点浪，你就得用筒径。这个是原始的潮汐表，后边这个潮汐表是我根据原始潮汐表自己整理的。感谢您的关注。